那个，你在干什么的？这是我新买的劈柴器啊，好使不？我试试你看就知道了。哦，行。是怪好啊。那肯定的，我以前不是腰疼嘛，自从用这劈柴器，现在腰可治好了。哦，你看它这个锰钢锻大的锤头，搭配重力锤，利用惯性，一下就开。你从哪买的？花多少钱啊？进直播间看看就知道了。